在这儿有机会能够将成大医院从开院以来在胸腺癌的手术经验跟大家分享。那事实上，胸腺癌它在一般的认知上常常会跟胸腺瘤归类在一起。那不过，其实它在整个生物方面的特性跟胸腺瘤是有相当大的不同。那这待会我们会有比较详细的说明。那首先还是先让大家了解一下整个胸腺在人体结构上的位置。我们可以看到图中有红色圈起来的部分，这是所谓胸腺的位置。那它其实位置应该说蛮尴尬的，因为正好就是在一些重要器官的这个枢纽。我们可以看到，包括整个上腔静脉，还有上肢跟头颈部的这些血液的回流，它其实会经由上腔静脉进入到心脏。那胸腺就正好在这旁边，那它同时也是在气管的前面，而且我们两侧的肺脏就正好也是在胸腺的旁边。那为什么会先从这个解剖构造讲起？主要是我们的这个胸腺肿瘤里头，其实胸腺肿瘤平常我们常常听到的是胸腺瘤。那这个胸腺瘤一般比较容易会因为重症肌无力这个疾病，而在早期被诊断出来。但是胸腺癌它如果要合并其他的这些像刚刚提到的重症肌无力，它其实是很少，几乎是只要是有的话，那个大概就是可以在文献上面发表，代表它的那个发生率很低。那胸腺肿瘤其实它的发生率大概是占所有癌症发生率的1%，西方国家大概0.15%，台湾的话稍微高一点，有可能是因为我们全民健保实施整个这个登录方面会做得比较扎实，所以台湾稍微高了一点。那以一年的这个新诊断个案来讲，在台湾大概有约略有150位左右。那这其实是胸腺瘤的数据。那胸腺癌呢？胸腺癌它其实是大概占我们刚刚提到胸腺肿瘤的10%而已，而且因为它的早期几乎是没有症状，不痛不痒，不会有什么症状，所以一般在发现的时候，多半是因为伴随它周遭这些器官的侵犯，因为开始出现症状而被诊断出来。所以胸腺癌在诊断的时候，其实大部分我们必须坦诚地跟各位说明，大部分是没办法做完整切除。那这边再稍微重复一下刚刚我们提到的胸腺肿瘤的分类。我们刚刚一直在讲胸腺瘤跟胸腺癌，它们两者都属于胸腺肿瘤。那胸腺瘤因为容易合并重症肌无力而被早期发现，但是胸腺癌因为不容易，早期几乎不会有症状，所以它要被发现，其实是要在早期就被发现，其实是有相当的困难。那这是2004年世界卫生组织对于胸腺肿瘤分类，它后来再重新提出的定义。那主要也是因为你刚刚有看到这边有一个，不好意思，这张用英文的，因为这个要用中文翻，实在是有点超出我的能力啊。不过各位可以看一下，这边有个叫做 C 的胸腺瘤，这个以往的归类是归类在胸腺瘤里头。不过也因为在过去这段时间累积了不少的案例，全世界陆陆续续累积不少案例跟治疗经验，那让大家开始明了到胸腺癌它其实跟胸腺瘤的整个特性是有相当大的不同。所以2004年开始，世界卫生组织把这个 C 胸腺瘤把它另外归类出来，称为胸腺癌。所以我们刚刚一直提到的胸腺瘤，大概又有一些细的分类，不过这不是今天的重点。今天我们主要聚焦的还是在于这个胸腺癌的手术治疗经验。
那前面大概是针对这个名字胸腺癌这个名字的一个介绍。那我们刚刚有提到关于它的这个早期不容易诊断，那一旦发现好像又不容易完整切除。那事实上，在这个整个胸腺，不管是胸腺瘤或胸腺癌，它的临床的分期，目前临床分期上面采用最多的就是这个，那是由马萨奥卡这位日本教授提出来的这个分期定义分期系统。那定义上我们可以看到，它有第1期、第2期、第3期，还有第4期又分 A 跟 B。不过大体上来讲，第1期大概就是它还被整个这个肿瘤外面的那一层包膜完整的包覆。那第2期的话，就是已经有超出它外面的包膜，或者是已经稍微侵犯到肿瘤旁边的这个脂肪组织。那第3期的意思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大部分在发现的时候，多半是已经差不多是第3期，因为第3期它的定义是有侵犯到周边的这些重要器官，包括像是肺、上腔静脉、心包膜，诸如此类。那如果除了侵犯之外，它还有一些包括肋膜腔、胸腔里头、心包膜里头的转移，或者是肺里面也开始出现转移，这些我们其实都会把它归类在第4期。那当然，预后上来讲，越早期预后越好。为什么？因为它可以被完整切除。因为到了第4期，这个要完整切除几乎是不可能的。那第3期的话，通常还会因为各个医院的能力，或者是说在这方面的治疗经验，而会有一些不同。OK， 那本院，对不起，这个是先让大家再从影像上面稍微看一下我们刚刚提到的分期啊，这是第1期，第1期就是这是病理切片，对不起，拿下来这个肿瘤的整个外观。它其实外面的包膜是相当完整的，也就是说肿瘤还没有往外侵犯的这个迹象，这是属于第1期的胸腺瘤，或是胸腺癌。那如果开始有一些这个吃出它的包膜，这个我们会把它归类在第2期。第3期的话，各位可以看一下，这张电脑断层上面关键的地方在这儿，这个是胸腺肿瘤的位置。胸腺肿瘤的位置，我们稍微回过去再看一下，这一张胸腺肿瘤位置在这边，那这个是这个，它其实跟大小对分期来讲并没有影响，会受到影响的是它跟周遭的这些组织的关系。那这张之所以会归类在第3期，主要是因为它这个地方后来我们手术切下来发现它已经是侵犯到一部分的肺脏，所以即便它的肿瘤看起来好像没有第1个来的大，但实际上归类上我们会把它归类在第3期。那事实上第3期它会以往不管是国内外对这个第3期的这个胸腺肿瘤都还有一些论证，也就是说有人会试着去寻找它会不会因为侵犯到不同的器官而有不同的预后，这是比较细节的部分。那我们今天会先从一个这个临床上的案例讲起。这是一位80岁的先生啊，那本身有帕金森氏症，那心脏又不好啊，所以其实一直都有在心脏科的门诊追踪。那这张是他在2009年的胸部 X 光片，这张看起来其实还算 OK。那到了2012年，对不起，2012年那时候的 X 光片发现到，这个地方有一个阴影。那后来去做电脑断层，发现到它其实是在这个心脏的前面，主要在这个主动脉的前方有一颗蛮大的这个胸腺肿瘤。那我们后来就进行手术，帮他做这个胸腺肿瘤的切除。那切下来的简体，它其实旁边有吃到一部分的心包膜，不过这张可能不是很容易看得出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整个切面就是像这边这样
它其实质地上非常的硬。那因为它有侵犯到细胞，所以它的临床分级，根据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日本教授提出的 Masaoka stage， 我们会把它归类在第3期。那术后我们有在帮他这个加做放射线治疗，因为第3期同时它也是胸腺癌，所以我们在术后有帮他再追加这个放射线治疗。那目前在整个追踪的情况是复原的相当良好，并没有复发的情况。那事实上，从1988年到2012年，本院对这个以手术来切除胸腺癌，我们这边特别是把胸腺癌提出来讲，因为如果胸腺瘤的话，它的数量其实是多了很多，大概有300例左右。不过我们今天的 focus， 我们今天的聚焦是在胸腺癌。胸腺癌这个部分，从1988年到2012年，成大医院本院总共累积了79例的手术，好像没有很多。那不过这79例里头，其中有53例是做完全切除，53例完全切除。那这53例的5年存活率大概有60%。各位可能会觉得这个数目就少少的啊，从1988到2012才53例，这有啥难会讲？但是院长有说不能做太多的广告，不过我还是要很骄傲的在这边提出来，这53例的这个数字，在全世界的文献，目前我们这个53例是单一医学中心所提出来最多的这个数目，完整切除最多的数目。好，那这53例的这个完全切除的胸腺癌呢，很不幸的，它有19例复发，那有34例，其实到目前为止都还是维持没有就是没有疾病复发的这个状况。那我们有去进一步将这53例的病人他的肿瘤侵犯的位置跟一些临床因子下去做一些分析跟统计，我们发现到这个复发几率呢，跟肿瘤侵犯重要血管，就是我们刚刚在一开始解剖图上面有秀出来，它正好在那个上腔静脉的隔壁，所以其实大部分这一类如果有血管侵犯的这个胸腺癌，它几乎都是侵犯到这个上腔静脉，都是几乎是侵犯这个上腔静脉。那如果它有侵犯到上腔静脉，这一群病人我们发现到它复发的这个机会会比没有侵犯上腔静脉的这些病人还要来得高，那当然存活率它除了跟这个上腔静脉有没有侵犯，那事实上它跟传统就是以往我们大家比较耳熟能详的这个马萨奥卡这个分级也是有同样显著性的相关性。那事实上在这方面的研究，在胸腺癌的研究，本院在这篇期刊《Annals of Thoracic Surgery》，这是胸腔外科前2名的期刊。为什么会说前2名？其实它跟另外一本就是常常会换来换去，有时候第1名，有时候第2名，所以我们在这边就说不要说第1名了，我就把它称为前2名。我们在这本期刊里头，其实有发表一些重要的这个临床经验。第一个就是，这是在我们当时累积39例的手术经验的时候所发表。那时候我们就已经发现说，如果有这些大血管的侵犯，其实它的预后是比较差的。那后来在2011年，这时候我们再把这个胸腺癌、胸腺瘤再拿出来重新看一遍，我们发现到，好像有一部分的病人，他除了本身胸腺肿瘤之外，他又会被发现到另外一种 cancer， 另外一项癌症，而且这个几率跟其他种类的这个恶性肿瘤比较起来，胸腺癌或胸腺瘤的这个机会是更高，而且那个高是高的有意义，大概10%左右，10%左右。这个如果待会儿各位有兴趣的话，我们可以再多聊一些。那这是我们最近整理出来所做的这个统计图表，我们可以看到34位